那个冰箱里好像有什么东西，警犬训导员的声音在地下车库里回荡。就在3天前，23岁的女孩刚刚从美国留学归来，高兴地说要给父母一个惊喜。此刻，当冰箱门缓缓打开，母亲的尖叫声划破了夏日的宁静。我女儿已经失踪3天了。李芳站在派出所的接待窗口，眼眶泛红。她平时从不会这样，一定出事了。值班警官抬起头，见这位50来岁的女人手指绞在一起，眼神透着掩饰不住的慌乱。接过她递来的照片，上面是个戴着金丝眼镜的女孩，正对着镜头微笑。小雨23岁，刚从美国回来，上周四晚上还在家吃饭，第二天一早就不见了。李芳的声音有些发抖，她的行李箱、护照都在家里，手机打不通，这太反常了。半小时后，2名警察跟着李芳回到家中。客厅里，一个中年男人正坐在沙发上看电视，神色平静得有些异样。这是小雨爸爸，李芳介绍道。男人点点头，目光始终没有离开电视屏幕。警察开始在房子里搜查，小雨的房间整整齐齐，床铺没有睡过的痕迹，衣柜里的衣服还保持着叠放的样子。桌上摆着一本摊开的日记本，最后一页写着：终于可以回家了，希望爸妈能理解我的选择。楼下的储藏室里，一台崭新的立式冰箱格外显眼，警犬对着冰箱不停狂吠，地面上有明显的拖痕。年轻的警察蹲下身，用手电筒照着地板，这里有些暗红色的痕迹。门外渐渐聚集了几个邻居。这孩子从小就懂事，考上美国名校，是我们小区的骄傲啊！一位大妈叹气道：“听说他这次回来就打算留在美国发展，不会是偷偷跑了吧？”另一个邻居压低声音说。李芳握紧拳头，指甲深深掐进掌心。她望向丈夫，却发现他的后背不知何时已经被汗水浸湿。窗外的蝉鸣声此起彼伏，暑气蒸腾中，一股不祥的预感在她心头升起。警察示意要检查冰箱，就在他们准备上前时，李芳的丈夫突然站了起来，声音沙哑：“不用查了，我有话要说。”3天前的清晨，阳光还未照进院子。小雨站在自己的房间里，一遍遍整理行李箱。他把那些从美国带回来的礼物摆在床上，父亲爱抽的香烟，母亲喜欢的化妆品，还有几件当地特产。李芳站在门口看着女儿忙碌的背影，心里涌上一股酸楚。4年不见，女儿身上多了份陌生的疏离感。从机场回来的路上，他几乎没说几句话，只是不停地看手机。晚饭时，一家3口围坐在餐桌前，李芳做了一桌女儿爱吃的菜，可小雨却只是用筷子戳着碗里的饭。妈，我打算过几天就回美国。小雨突然开口，筷子落在桌上，发出清脆的声响。李芳的手顿住了。这么快？你不是说要休息一段时间吗？我在那边找到了工作，需要尽快回去。小雨低着头，声音很轻。饭桌上陷入沉默。李芳看向丈夫，却见他紧握着筷子，指节发白。深夜，李芳被客厅传来的声音惊醒，她轻手轻脚地走到门口，听见丈夫在和女儿争执。你不能走。丈夫的声音低沉而压抑。为什么？我在那边有更好的发展。小雨的声音带着倔强，因为丈夫的声音突然哽住了，纸张翻动的声响传来，接着是小雨倒吸一口冷气的声音。第二天早上，丈夫说要去买个新冰箱。李芳觉得奇怪，家里的冰箱明明还能用，但她执意要换，说是给女儿准备的临别礼物。送货工人把冰箱抬进车库时，小雨主动说要帮忙。那是李芳最后一次见到女儿，她穿着一件淡蓝色的连衣裙，跟在父亲身后走下楼梯。后来想起这一幕，李芳总是不由自主地发抖。如果那天她多留意一下丈夫反常的眼神，如果她拦住女儿不让她下楼，如果邻居说那天下午看见丈夫独自搬动冰箱，额头上全是汗，她说女儿临时有事出去了，等下就回来。可是从那以后，小雨就像人间蒸发一般，李芳翻遍了女儿的房间，想找到些线索。
衣柜里的衣服还整齐地挂着，床头柜上放着一本笔记本，最新的一页写着：我终于找到了证据，明天就去。后面的字迹戛然而止。窗外的蝉鸣声依旧，夏日的暑气仿佛凝固在空气中，一切看似如常，却又透着说不出的诡异。警犬在车库里转了一圈，突然停在那台新冰箱前，发出急促的吠叫声。它焦躁地用爪子刨着地面，鼻子贴近冰箱底部来回嗅闻。年轻警察蹲下身，手电筒的光束扫过地面，混凝土地板上一道暗色的拖痕从冰箱后面延伸出来，末端还有几处褐色的斑点。滴等等，警犬训导员叫住准备上前的同事，让收尸犬再确认一下。第二只警犬的反应更加激烈，它对着冰箱狂吠不止，前爪不停地抓挠冰箱门。训导员的脸色沉了下来，向同事使了个眼色。李芳站在角落里，浑身发抖。丈夫不知什么时候退到了楼梯口，脸色苍白如纸。啪的一声轻响，冰箱的电源被拔掉了。2名警察戴上手套，缓缓拉开冰箱门，一股冷气涌出，夹杂着若有若无的异味。门完全打开的瞬间，李芳发出一声撕心裂肺的尖叫，角落里蜷缩着一具年轻女孩的尸体。她穿着那件淡蓝色连衣裙，双手紧紧抱着膝盖，像是睡着了一般。但她的脸上还带着惊恐的表情，食指的指甲里残留着血丝，那是拼命反抗时留下的痕迹。小雨，李芳冲上前，却被警察拦住，她的双腿一软，跪在了地上。门口响起咚的一声，丈夫重重地靠在墙上，眼神空洞。他张了张嘴，喃喃地说：对不起，我不能让他走。车库里回荡着李芳歇斯底里的哭喊声，警笛声由远及近。夏日的暑气在这个地下空间里越发沉闷。那台崭新的冰箱静静地立在角落，成了一个完美家庭破碎的见证。法医蹲在冰箱前，仔细记录每一个细节。死者右手腕内侧有明显淤青，颈部有勒痕，指甲中残留的皮屑和血液显示他曾奋力反抗。死亡时间大约在3天前的下午2点到4点之间。现场勘查组在车库地面发现了血迹和拖拽痕迹，血迹分布显示搏斗发生在冰箱附近，随后受害人被塞入冰箱。凶手很可能对这里极为熟悉，作案过程也经过精心策划。住在楼上的王阿姨回忆道，那天下午她听见楼下有重物拖动的声音，还有女孩压抑的哭喊。本想下楼看看，却被关上的防盗门拦住了。在看到李先生时，他额头全是汗，说女儿临时有事出去了。那天早上我还看见小雨在楼下帮父亲收拾新冰箱。隔壁的张大爷说，他爸特意让他下去帮忙，说新冰箱是给他准备的礼物。张大爷说着，眼中泛起泪光。小区门卫的监控显示，案发当天小雨确实没有离开小区，倒是他父亲李刚在下午3点左右出去了一趟，回来时手里拿着一卷尼龙绳。警方在李刚的上衣口袋里发现了一封信，信纸已经被揉皱，上面是美国一所实验室的内部报告。报告记录着一个秘密人体实验项目的细节，每一页都印着绝密的字样。李刚被带到审讯室，他一开始只是沉默，后来突然崩溃，抓着审讯桌嘶喊：我看到了那些实验报告，我女儿在美国参与了非法实验，她的手上沾了人命，我必须阻止她。然而在小雨房间里的搜查打开了另一扇门，警方发现一个隐藏的 U 盘，里面是他这几年收集的证据。他一直在秘密调查那个实验室的违法行为，准备向 FBI 举报。他回国是为了向父母解释这一切，但他永远没有机会说出真相了。一场源于误解的悲剧，就此成为永远无法愈合的伤口。审讯室的灯光惨白，李刚瘫坐在椅子上，眼泪顺着脸颊滑落。他以为自己在维护正义，却亲手杀死了一个英雄。小雨的留学梦始于高3，那年他拿着一纸美国大学的录取通知书回家，眼睛里闪着光。李刚和妻子卖掉了家里唯一的房子，又借遍了所有亲戚，才凑够了第1年的学费。
李刚记得女儿走的那天，他站在安检口，回头冲他们挥手：爸妈，等我学成回来。他望着女儿瘦小的背影，心里发誓一定要让她有出息。可4年过去，女儿变了，她的中文里带着生硬的腔调，视频通话总是匆匆结束。每次问她学业和生活，她总是轻描淡写地说都挺好。李刚敏锐地察觉到女儿的疏离，却不知道她正在冒着生命危险调查那个实验室，直到那封举报信寄错了地址，落到了李刚手中。他看着信中触目惊心的内容，整个人都崩溃了。他的女儿，他拼尽全力培养的女儿，居然参与了非法人体试验。李刚没有告诉任何人，独自承受着这个秘密的重压。他开始整夜的失眠，脑子里全是那些实验报告的细节。他无法接受自己的女儿是个杀人凶手。当小雨说要回美国发展时，李刚的理智彻底崩塌。他以为女儿是要继续那些罪恶的勾当，必须阻止她。新买的冰箱成了他计划的一部分。他故意让女儿下楼帮忙，在车库里用准备好的尼龙绳勒住了她的脖子。女儿挣扎着想解释，他却听不进去。爸爸，我不是，你误会了。这是小雨最后的话，他带着满腹的委屈和无法辩白的冤屈，永远地闭上了眼睛。直到看了 U 盘里的内容，李刚才知道自己犯了一个多么可怕的错误。原来女儿一直在冒着生命危险收集证据，想要揭露那个邪恶的实验室。他是个英雄，而不是罪犯。李刚跪在审讯室里，把额头重重地磕在地上。他用偏执的爱杀死了最爱的女儿。这个罪他这辈子都无法原谅自己。门外蝉鸣声依旧，夏日的阳光透过铁窗洒进来，在地上投下一道道阴影，就像他们这个家庭永远无法愈合的伤口。法庭上真相像一把刀，剜着每个人的心。检察官宣读 U 盘里的内容：小雨在美国4年，一直在暗中调查一个地下实验室。他收集了大量证据，准备向 FBI 举报。那封寄错的信只是他精心布置的障眼法。整个法庭都安静了。法官手中的笔记本滑落在地，发出清脆的响声。谁能想到，这个女孩把自己的留学梦变成了一场惊心动魄的卧底行动。李芳瘫坐在旁听席上，她翻开女儿的日记本，一行行字迹像刀子般刺痛她的眼睛。爸妈，对不起，我不能告诉你们真相。我知道这很危险，但我必须这么做。等一切结束，我会解释一切。可他永远没有机会解释了。他的房间还保持着离开时的样子，书桌上摆着全家福，那是高考后拍的。照片里，父亲骄傲地搂着女儿的肩膀。没人能想到，这个最疼爱女儿的父亲会亲手将她推向死亡。李芳开始整夜地坐在女儿房间里，有时她会对着空气说话，仿佛女儿还在身边。街坊邻居看到她在菜市场挑菜，嘴里念叨着：小雨爱吃这个，我得给她带回去。精神科医生说她得了妄想症，建议住院治疗，可她拒绝了。他说要等女儿回来，说女儿只是出国念书了，很快就会回来。李刚被判无期徒刑，在狱中他写了一封长信。我以为我在维护正义，却犯下了最大的罪。我夺走了你的生命，也毁了这个家。这种痛苦，就让我用余生来承受吧。这个案件在社会上引起巨大轰动，人们开始反思：爱是珍惜还是占有？父母的期望究竟该在哪里划下界限？案发的小区里，那台冰箱已被警方带走。但每当夜深人静，邻居们仿佛还能听到一个年轻女孩的声音：爸爸，我来帮你搬冰箱。夏天过去了，秋天的落叶飘进这个支离破碎的家。餐桌上永远少了一个人，相框里的笑脸成了最后的告别。没有人能从这场悲剧中幸存。爱原本是最温暖的港湾，却在执念中变成了吞噬一切的漩涡。尾声10年过去了，李芳每个月都会来到公墓，给女儿带一束白色雏菊。她轻抚着墓碑上女儿灿烂的笑脸，讲述着这些年的变化。监狱里的丈夫白发苍苍，整日在工间里制作小木匣，里面装着女儿未说完的话。
邻居们经过那个车库时，仍会停下脚步，叹息着摇头。一个本该圆满的家庭，就这样消失在那个炎热的夏天。有时候，爱得太深，反而蒙蔽了双眼，将亲情变成了利刃。